作为一个数码产品爱好者，我梦想当中的手机呢，应该是想大就大，想小就小啊。那显然折叠屏就可以实现我的愿望。盘点如今全球前七大手机厂商，其中有六家都已经推出了折叠屏，但是这其中排名第一的苹果还没有任何动作。而且从苹果目前曝光出来的规划图信息来看呢，折叠屏的 iPhone 啊还遥遥无期，也许三年后，也许五年后，也许根本没有。那我们能不能够自己去改造一台呢？大家好，我是那言，欢迎来到科技美学。别着急关掉啊，我们的视频呢不是要介绍怎么制作宣传片，而是要把宣传片变成真的。哎，艾德文，你说咱做一个折叠屏手机得花多少钱？折叠屏大概也就10000块钱左右，咱们自己做应该花不了多少钱吧。那行，那咱就开干啊，交给你了。想要做一台折叠屏的 iPhone， 那首先要解决的就是折叠屏。为了色准和更好的显示效果呢，我们并没有使用低成本的第三方屏幕，而是选用了苹果 iPhone 原装屏幕来进行改造。以功能最多的 iPhone X 屏幕为例，先通过拆解看一看 iPhone 原装屏幕的构成吧。一块完整的 iPhone 屏幕是由外层玻璃盖板、TP 层、偏光层、OLED 面板、屏幕固定板和 3D Touch 六层结构组成。要制作可弯折的折叠屏幕呢，就需要在不破坏屏幕的情况下去掉玻璃盖板和 3D Touch 层。想要分离 iPhone 原装屏幕啊，并不难，但是呢，分离之后还要显示完美的效果，还需要每一层结构都正常工作，那就非常困难了。屏幕的每一层结构呢，都需要不同的处理方法，其中最简单的就是外层玻璃盖板。举例，你的手机屏幕不小心裂开了，但是假如还能正常操作手机的话，说明下方的触摸层和显示层没有损坏，那你可以用很低的代价只更换屏幕最上层的玻璃结构，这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后压屏幕。如果屏幕裂开了，触摸也不能用，那么在更换盖板的同时呢，还需要更换 TP 层。但是当你的屏幕出现了漏液或者红绿贯穿线的时候，那就需要你直接更换整个屏幕或者更换单片。而如果 3D Touch 层损坏呢，就需要从后面开始更换。你已经了解了屏幕的每一层的功能，那下面就要开始改造了。目标呢，是要保留原有的显示和触摸功能的同时，尽可能的去减小屏幕的硬度，以达到弯折的效果。哎，对，你说咱要用原装屏幕会不会太贵了呀？原装屏幕效果好啊，那一片也就1000块钱左右。那这里呢，就要请出我们科技美学团队的工程师啊，也是这次 iPhone 折叠屏项目的负责人 Edwin， 由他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啊，我们是如何制作一片可以弯折的 iPhone 原装屏幕。iPhone 的原装屏幕很精密，也很脆弱，要想实现完美的分离，第一步拆除支架就很容易出错。那么苹果在 iPhone X 屏幕上首次采用 COP 封装工艺，整个屏幕底部进行了180度的弯折。好处就是 iPhone 拥有同期所有手机中最小的下巴，就非常漂亮，但要拆解屏幕，那么就变成了噩梦。我们可以看到最外层的支架直接包裹着连接 FPC 和驱动 IC 的基材，点胶呢刚好处在排线的位置，想要拆除必须得把握好力度，稍有不慎就会损坏。去除支架之后，需要分离盖板层并保留 TP 层，也就是触摸层。我们使用金刚丝从边角的部分进入，横向的切割。由于 TP 层特别的薄，
所以我们在操作时需要控制好温度以及把握好金刚丝的力度。如果有杂质灰尘顺着金刚丝进入这个夹层，就会导致屏幕 TP 层的碎裂，从而损坏触摸功能。去掉盖板之后呢，我们还要进行除胶，这个过程看似很简单，其实也是有很高的风险，尤其是在这个底部排线的位置特别容易损坏，整个过程中屏幕要长时间的保持在高温的状态下，那么一不小心就像这样会烫伤皮肤。经过了一个多月的分离啊，再分离啊，我们的分离除胶手法是越来越熟练，但是最终呢，也是因为操作以及屏幕本身的很多原因啊，并没有得到一块完全符合我们改装要求的屏幕。此时已经过去5个多月了，预算也花的差不多了。艾段，咱这花了多少钱了？2万多。那还得买多少块屏幕啊？应该用不了几块了吧，再买几块就够了。因为我们想要一块完整的屏幕，没有漏液，也没有亮点，更没有坏点，而且还可以实现弯曲。所以在最初的几个月里呢，我们不断地去寻找体质好的可弯折的原装屏幕。由于 iPhone 的原装屏幕是多层结构啊，每分离一层都有很高的损坏几率，即便成功提取出了这两层结构，但弯折的时候还会面临排线大概率的损伤，还有屏幕弯曲位移导致黑屏的问题。但是我们没有放弃啊，接下来的两个月呢，我们继续采购大量的 iPhone 屏幕，尝试不同的方法去改造，逐渐掌握了不同批次屏幕的特性。每一次失败我们都会积累经验，反复实验，找到最合适改造的批次型号。功夫不负有心人，最终那一天，当我们改造完第37块原装屏幕，并将排线连接到 iPhone 主板上点亮的瞬间，这一刻我们真的等得太久了。别高兴得太早啊，一块单独的柔性屏幕是无法构成一台完整的折叠屏手机的。哎，艾段，这个转轴改造应该花不了多少钱了吧？转轴不像屏幕那么脆，也折不坏，花不了多少钱。折叠屏的转轴呢，其实是整机弯折的最关键的部分，能否足够的支撑两段式的机身，能否给屏幕足够的保护，这些都是关键。那为此呢，我们就要寻找各大科技巨头的解决方案了。首先我当然想到的是三星。2020年2月，三星发布了纵向折叠屏手机 Galaxy Z Flip。 那知名机构科技美学还进行了首发开箱体验，当时其小巧的机身、密闭的转轴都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那这里我们买来两台 Galaxy Z Flip 进行拆解，为了节省机身内部空间，三星采用了小型堆叠式主板，机身内部边缘配备强磁铁，实现折叠时的稳固回弹。转轴部分呢，拥有复杂坚固的弹簧铰链，在展屏和折叠的时候拥有强劲的回弹力，可以说啊，设计的是非常精巧。但是很遗憾啊，三星的转轴方案呢，并不符合 iPhone 折叠屏的需求。首先 Galaxy Z Flip 折叠之后空间极小，虽然三星专门定制了高强度的柔性屏幕，但是呢，你可以看到经过了2年使用之后啊，它的屏幕仍旧会出现明显的疲劳损伤。而 iPhone 的显示屏啊，显然并非为了折叠而研发，本身呢，分离之后就很脆弱，其韧性也不足以承受如此大角度的弯折，所以呢，三星的方案我们只能放弃。2020年9月啊，科技美学呢还为大家开箱了摩托罗拉的 Razr。 摩托的手机啊，给我印象最深的就是其折痕非常小，和三星相比啊，差别明显。所以呢，我们又买来两台摩托 Razr 进行拆解。摩托的内部走线呢比较复杂，后盖和前屏幕啊都有单独的排线，这等于是两套系统。机身结构也很清晰，虽然用了很多胶水固定，但是拆解不算困难。为了给电池更多的空间呢，摩托使用的是单层 PCB 加大量的屏蔽罩。至于我们最关心的折叠转轴结构，贯穿了手机中轴，对向的齿轮连接了两个支撑板的弹簧，在手机打开时，下方弹簧板将屏幕拉紧，让手机屏幕紧贴中框获得受力保护。在手机关闭时，两个支撑板中间会空出7毫米的纵向空间，来容纳弯折后的屏幕。你会发现啊，摩托的方案很特别。Razr 的屏幕和转轴部分是分离的，折叠之后呢，屏幕呈现出弯曲的水滴形状。是的，这个转轴啊，就是我们需要的，它可以给脆弱的 iPhone 屏幕更多的纵向空间保护。大半年的时间，总算勉强解决了屏幕和转轴的问题，接下来就是更麻烦的手机主板了。而此时我们的预算早就花完了，折叠屏大概也就10000块钱，原装屏幕效果好，自己做应该花不了多少钱，用不了几块了吧，再买几块就1000块钱左右。
你告诉我实话，这个改造主板还需要多少钱？你别走啊，我今天是要切西瓜啊。习惯不错了。不用花钱了，不用花钱，咱直接拆现成的主板就可以。iPhone 的机身长度是 14.6 厘米，现在呢，我们需要把它分成两半，各自加上边框，这样上下两部分的实际空间是不到7厘米。而 iPhone 原本的主板、电池、马达、扬声器、排线等所有的内部元器件都需要重新排布。我们反复尝试了多种方案，最终决定将整个内部的结构进行反转，也就是主板等主要元器件呢放在折叠屏机身的下半部分，而电池放到机身上半部分。因为定制电池啊可以改变形状，未来呢还可以调整出更多的空间来放下更大的影像传感器。而 iPhone 的双层主板设计啊，虽然可以省去一部分空间，但是因为我们不想失去 iPhone 的亮点，比如 Taptic Engine 马达以及5瓦的充电，确定好需要保留的常规功能之后，还需要定制链接排线。主板的移动啊，会让所有的组件排线发生变化，比如反转后的电池、摄像头，原有的排线呢就连接不到主板，这需要我们定制专门的 FPC 柔性排线，并交给厂家进行打样。这个时间呢，我们也对机器的外壳进行了建模以及选材，方便后期 3D 打印。接下来就是组装、调整位置、重新建模、再打印、再重新建模、再调整位置和设计，如此反复。那这个过程是又艰难又兴奋啊，直到它变成了这样。怎样才能加入科技美学？那这个过程是又艰难又兴奋啊，直到它变成了这样。就这样，经过了一年的不懈努力和反复的尝试，由科技美学团队所打造的全球第一台折叠屏 iPhone 终于诞生了。其实你能看得出来，这是一个相当简陋的雏形。如果满分100分的话，你给它打几分呢？要让折叠屏手机真的好用啊，只靠硬件还是不够的。那我们并不希望这个折叠屏的 iPhone 它只是一个摆设啊，我们希望呢要改造 iOS 系统，也让 iOS 系统折叠起来。那首先，原版的 iOS 系统啊，在折叠屏的状态下好像没什么违和感，圆润的 iOS 图标、全屏幕的手势操作、资源库里面的信息流列表，以上这些在折叠屏的状态下啊，都可以很好的呈现啊，其实操作手感也不差。但是当我们打开软件之后，这感觉就不对了。 iOS 系统是苹果为直屏手机设计的，所以在系统折叠之后啊，拍照界面是完全变形的，没法使用，在很多软件界面都是如此。于是呢，我们又开始探索了不少新的改造方案，目前实现了以下的效果。全新改造后的 iOS 啊，可以折叠分屏了，屏幕上方可以取景，屏幕下方呢可以浏览照片，效率更高也更直观。折叠屏 iPhone 呢可以在车上导航，很自然。 Hey Siri， 带我去机场。正在获取前往太平国际机场的路线。折叠屏 iPhone 啊，未来还可以作为自拍支架，非常方便。你还可以自由地切换上下屏幕，十分的顺滑。当然了，你还可以上面屏幕开会，下面屏幕也开会，上面给领导安排工作，下面和女朋友商量晚上谁做饭。不过你可别弄反了，上面给女朋友安排工作，下面和老板商量一下晚上谁做饭。怎么样，是不是觉得新版的 iOS 让折叠屏 iPhone 更好用了呢？
这里其实使用的是 floating 插件，横向分屏也可以很顺滑，在 iPhone 上呢可以体验像 iPad 一样的分屏效果。这就是科技美学努力了将近一年的成果，中间呢确实有好几次都想放弃，烧钱是一方面，主要是技术难题一个接一个，要打造一款产品确实太困难了。我们最初的想法呢是制作一台可以日常使用的折叠屏 iPhone， 但是呢当我们实际去制作才发现要面对一个又一个的巨大的困难，很多功能是被迫要舍弃掉的。比如说由于转轴铰链占据了11毫米的纵向空间，所以最终呢我们只能定制一块1000毫安时的小型电池，它的待机时间啊也是历代 iPhone 当中最短的，很难坚持一天。 iPhone 的原装屏幕虽然是柔性屏，但是韧性很差，无法承受反复弯折。尽管我们已经在转轴部分尽量多留出空间，折叠的时候也保留了缝隙，但是经过几天的使用呢还是会出现横向的折痕和气泡，无法修复，进而整个屏幕都损坏掉。事实上我们费尽力气做好的第一块屏幕啊仅仅用了几天就出现漏液的情况。iPhone 屏幕的底部排线呢是一次成型的片状结构，非常薄，在拆解和重新排布的过程当中极易出现故障，安装时零点几毫米的偏差就会出现屏幕断线导致失败，这也是我们为什么拆卸了那么多屏幕的原因。而折叠屏呢是需要反复弯折和移动屏幕的，这让屏幕底部排线呢随时处在损坏的边缘，主板的位移呢导致机身内部需要重新走线，而苹果原装排线又非常短，并且呢无法大角度弯折。目前虽然我们重新定制了排线，但是其良品率很低，耐用性呢也不足。因为厚度的限制要去掉无线充电，那机身上方呢要把空间留给电池，所以呢只能保留单侧的扬声器。那以上这些都是这台折叠屏 iPhone 令人遗憾的地方。虽然经过了长达200多天的努力啊，也花费了巨大的成本，但是目前科技美学能够呈现给大家的仍旧是一个非常初级的东西，所以呢我们就把它命名为 0.1 的版本。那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呢，我们想要继续的去完善这款折叠屏 iPhone， 特别是需要你的帮助。那如果你有什么改进想法，或者您是行业专家，欢迎大家的留言，哪怕是那种天马行空的想法也可以，也许下一个版本的折叠屏 iPhone 就有你的创意在里面了。 OK 了，这就是我们改造的全过程了，很高兴全球第一台折叠屏的 iPhone 能够诞生在科技美学。都看到这里了，那就点一个赞吧，关注一下我们，你可以见证我们正在打造的下一台也许更棒的折叠屏 iPhone。 这里是科技美学，我是南岩，期待和你在下一期节目再见。苹果公司表示，明天来上班，明天。